一定要知道中国，作为中国人呢，这个要为中国感到自豪。这个国家非常非常伟大，这个国家的 GDP 按照汇率计算第二，按照购买力评价已经第一了。然后现代文明的基础叫工业，对不对？那在中国呢，现在看到工业非常的强大。哎，过去100年，中国知识界看中国可能都看错了，就是低估了中国工业化的能力。这个中国2010年制造业就在我们 GDP 超过日本世界第二的同年，一个更重要的事实发生了，那就是中国的制造业总量超过美国。这可是美国以前的对手德国、苏联、日本从来没有实现的梦想，中国人轻松就超过了，超过它100%啊。今年2015年，中国的制造业总量将是美国的150%。这个那么制造业当中的核心是机床啊，是吧？机床是这个工业的母机，就全部工具都是从机床这里来的，对不对？大家要知道，中国一家生产的机床全世界42，我们的机床产量是美国的2.5倍，德国的3倍，日本的将近4倍。这个所以我们拥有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工业啊，体系最完整的工业，还有学习能力最强的工业。这就是我们讲话的底气啊。那么建立在这样一个这个力量基础上的中国啊，这个我们应该感到放心的。就是今天的中国，坦率讲，我们自己家里不出事儿，是吧？以我们现有的力量，没有任何国家可以奈何我们，知道吧？这个我们维护自己的核心国家利益的能力现在已经够用了，这个，那么。